身心动作教育2。大家好，我是达文西。这个单元会进一步介绍很多以身心学为出发点好玩的小游戏。听说有个游戏叫身体彩绘，刚好是我的专长之一，大家要认真上课哦。好，各位同学，我们上一堂课呢，已经针对什么是身心学，什么是身心动作教育，它的一些基本概念有了一些认识。我们了解到身体智慧、身体觉察的重要性。那当然还有更重要的是怎么用你的身体。所以我们在上一堂课已经认识了一些身体的结构部位，还有有关用的概念。那这堂课呢，我们希望能够介绍你怎么去动你的身体。我们真的的动法很多，有很多不同的质感你可以轻轻的动，你可以有控制、有力量的动，或是闪动的动那这一堂课呢，我们会透过不同的教具，帮我们去体会我们的身体。那当然，最重要的基本功，我们会从呼吸开始。内容纲要：身心游戏练习与示范。1、呼吸练习。2、身体彩绘。3、侧身坐起。4、水草游戏。5、雕刻家。6、瘙痒游戏。7、棍子游戏。呼吸练习，以吸管练习细长的呼吸，透过缓慢的吸气与吐气，察觉其吸管末端温度的变化。也可以用长毛巾包裹身体，察觉呼吸时胸腔的胀大及缩小，察觉其3度空间的改变。呼吸是非常重要的基本功，各派的身心技法，或是我们东方的一些练习，都会从调息所以呼吸是最重要的一个练习。但是大多数的人呢，在做呼吸常常犯了很多的问题，但是我们不自觉我们常常呢一吸气呢，就会把胸口往前顶像这样一吸就往前顶上来或者是呢肩膀就会不自觉的一吸就耸起来，所以呢都非常的短，没有办法做深呼吸。但真正的深呼吸应该是肩膀放松，胸口放松，它是3度空间的，前后一起，左右一起还增加还有上下，所以它一个3度空间的一个动作。第一个，我们来先体会细长的呼吸你可以用吸管来练习你可以一手持着，然后另外一手呢放在前端，不要塞住就一点点空间你呢鼻子吸，然后嘴巴细细的吐出这个空气呢，用你的手指头去感受它的温度。当你越吐越细长的时候呢，温度会慢慢的越来越高，表示你越吐越深层的这空气所以你可以透过这样的练习，让孩子专注下来，然后去感受每一个细长的呼吸。好，我刚刚看同学们做的动作大部分同学都做得很好，专心。可是有小的同学呢，你们在吸的时候会变成一个肩膀耸起来了，可是你可能不知道，老师提醒说，你肩膀耸起来了，你才可以想到越下去。这个就是一个习惯。我们常常在呼吸的时候，常常可能用了哪些部位特别的想去用力，可是你不知道。所以老师提醒你，你要去听到，这叫紧，你要赶快放松，这就是身体的声音。你听到了，赶快放掉。你呼吸需要用到这边吗？不需要。我们上次教过，对不对？胸锁关节跟胸腔是分开来的，胸腔就胸腔动，你不需要用肩膀去动你的胸腔，所以你肩膀要尽量放松然后呢，慢慢的吸，慢慢的吐那我们可以透过长毛巾的使用，整个身体要包裹在一起。那我们握的地方呢，就这样握在这个中间的段落，但是我们不是握这一边，我们要对面这一边握在中间，然后我们可以打这个对角拉开，好像一个交叉的动作。我们原地吸气，吐气的时候就向两旁边拉开，这时候你把气吐出来，整个胸腔的是缩小的。吸气，3度空间的前後左右都胀大，来吐透过这样的一个练习呢，我们可以避免就是每次吸气就是往上耸，而忘了整个胸腔这个3度空间的感觉。原来只要透过简单的吸管以及长毛巾，就能练习体会自己的呼吸。虽然
我们一天当中没有一刻不呼吸，但是也没有什么机会可以静下心来，全神贯注在呼吸上。身体彩绘，让身体在地面自由随心的活动伸展，透过身体各部位螺旋式的旋转，让一般不常使用之肌肉筋膜得以运用，达到舒展身体的目的。接下来我们来做一个暖身的活动，非常棒，叫做身体彩绘。大家知道什么叫身体彩绘吗？知道。猜看看，彩绘，你一想到彩绘是什么？颜料。哦，颜料铺在人身上啊。还有呢？画在你的身体上。画在我身体上。都不是耶。我们要利用身体彩绘这个练习呢，去松我们的身体。所以呢，我们要透过想象哦，在地板上呢有一层你最喜欢的颜料，然后你的身体要在上面滚，滚动的过程当中呢，就让那个颜料很均匀的涂满你的全身。想象的，透过这个动作，这个想象，你的身体会产生很多螺旋的动作。你看，你不会这样硬，对不对？你一定会滚，你滚的时候就有螺旋的动作发生。那这会打破我们平常很多时候都是线性的动作，我们比较少螺旋的动作。这螺旋的动作对我们的身体来讲是非常好的，而且是非常自然的动作，不可以这样子哦。这个你变成是印在上面，对，你要很慵懒的滚过去，你的皮肤才会很均匀的涂满这个颜色，这样了解吗？要不要试看看？要。好，来我们试看看哦。来，你的手背呀，有些部位有的太快了，那个还没涂上颜色就跳过去了，慢一点，很慵懒的，好像在床上赖床一样，很慵懒的让身体的每一寸肌肤啊都涂满你最喜欢的颜色。眼睛闭起来，真的去听一下你的身体，然后你的脚可以有不同的角度打开，然后让内侧的抓回也去能够涂到地板哦。哦，原来身体彩绘不是真的拿画笔，真是的，我期待了好久。这身体彩绘透过螺旋转动身体的方式，可以舒展开平常不会用到的肌肉，也难怪大家都会觉得赖床是件很舒服的事情。透过身体彩绘，我们会打破很多习惯的动作，因为我们平常都比较是线性的动作在进行。那身体彩绘，因为你在地板上滚动，让身体的每一寸肌肤要去碰触地板，所以你身体自然会产生很多螺旋的动作。那这种动作形态呢，会让我们身体的就是筋膜跟筋膜之间叫做有 fuzz 这种体液呢，可以把它溶解掉。我们每天早上起来如果你觉得早上起来怎么紧紧的，事实上就是筋膜跟筋膜之间产生的这种分泌物。那这种分泌物平常一个受伤伤了以后呢，你1天不动2天不动，慢慢的这些体液它就粘连住，它粘连得住了，可能就慢慢就整个僵硬在那里，疼痛会更严重。所以如果透过这种很轻柔的蠕动的动作，可以把这个体液呢溶解掉，就不会有粘连的现象。所以身体彩绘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动作练习。每天早上起来，你可以在床上赖一赖，做一下彩绘的动作，就可以把身体很轻松的松开咯。侧身坐起，透过认识人体结构与地心引力的关系，学习如何用最省力的方式由躺下至坐起。看看躺下去，如果要侧身，你会怎么起来？一样哦，我1数到20哦。来，先躺下去，好呗。你不要管别人，做你自己的。你的身体，你想想看，你要怎么侧身起来是最省力的？4，才4而已，5，你都已经做到最后了，6，好辛苦啊，7，8。看来大家已经非常习惯这短短的起身动作，从床上爬起，坐起来，不过是一瞬间的事情。这样的动作也有什么要特别学习的地方吗？哎呦，它为什么会往下掉？地心引力。地心引力，对不对？好，我现在躺着，地心引力在哪里？下面。在它的背后，对不对？所以我如果手拿起来，我如果放松，它会怎么样？掉下去。
所以也就是说，我如果你们刚刚好多人都这样起来哦，包抖。你这里要怎么样？肚子需不需要用力？不用力它起得来吗？起不来，很辛苦的，对不对？所以我说要侧身起来，侧身往这边或往这边都是顺着地心引力。刚刚有同学侧身了过去，可是呢又来了，又在抵抗地心引力了。有没有刚刚有同学这样？好辛苦哦，这样起来好费力的，而且你看半径这么长。哦，原来连起床的学问都这么大。我们虽然看不见地心引力，可是它却无时无刻的在影响我们。究竟什么才是最省力的侧身做起呢？先往那边的手带过去，这个手轻松的挂，一边螺旋一边屈，这个脚一顶到以后，可以身体就过来了。然后我们手继续往前，前额继续走，啊，好到这边，你可以想象哈，这个骨盆在这里像一个跷跷板一样，我这边一卷往下，让你的脊椎一节一节一节，头是最后，头最后才到垂直的位置，啊，这整个过程是最省力的过程。水草游戏，透过水草形象的动作模拟，学生两一组，一名学生扮演水草，一名学生扮演海流，让学生学习身体柔软、缓慢、连续的运动方式，并学习对他人身体的尊重。水草就是在水中随着海流飘来飘去的东西，是缓慢的、柔软的。透过水草游戏，可以让大家尝试另外一种动作模式。我们来试试看吧。大家知道水草吧？水草的质感是什么？柔软。它在大海里面，对不对？它的根长在那里。可是呢，大海这边吹它，所以它可以飘动，它是一个很柔软的感觉。我们现在就要用身体来体会这样的一个质感。那我们每天生活动作都非常的紧凑，一种力量。我现在希望你去体会另外一种力量，去感受身体的力量。我是水草，它是大海。大海呢会从不同的角度呢去这个吹动的水草所以它不同的部位去碰，那它碰也很温柔，那大海不会那么用力的这样打，对不对？大海一定是很温柔的。所以呢，孩子们要学习怎么样去尊重别人的身体，用轻柔的方式去碰触别人。同时你要去思考，我用哪个部位，怎么样的方向，它可以有什么样的回应。当然你可以有进阶班，进阶班你可以有不同的方向，两个力量进来，但是始终是保持轻柔的。水草练习基本上可以让我们身体产生那种连续性的动作，从一个点发生，其他的部位跟随。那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直立练习，让你体会什么叫做连续的感觉，而且呢，可以改变我们这个不同的使用方式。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常常都是比较断裂的，或者是直接的比较少轻柔的连续的这种动作质感。透过这种练习，我们可以增加更多的身体可能性哦。雕刻家，学生两一组，分别扮演雕像及雕刻家。雕刻家可随性操控雕像的动作、表情，学习身体各部位的可运用方式，学习对身体的控制，并体会他人雕塑自己身体的方式，看自己有何不同。这个游戏单元呢叫雕刻家我们透过对身体的这种雕塑来学习怎么样控制身体。那我们一样是两个人一组他是木头，我是雕刻家那我可以任意的去选择不同的部位，摆好位置，他就停好不动，所以他的肌肉要控制在那边。是这样，你可以。所以你可以尝试各种
各种方向的动作，就像是在雕刻一个木头一样。这位同学他就要学习怎么去掌控他的身体，而雕刻家呢，你去思考，他有哪些姿势，哪些关节，尤其这是在关节上的产生的动作，有哪些关节是我可以去操作的。水草游戏是柔软的，雕刻家刚好相反。透过这2种游戏，可以练习不同的动作模式。我是木头。好，所以你要控制好，你要，因为老师都想。你要给老师提问一下。OK 了，完成啦。OK， 所以你的身体要控制在那里哦，不头不会在那边笑啊，也不会晃啊。摆好，你身好。抢，老师讲。你要告诉我啊，你不跟我讲，然后会这样子吗？可是刚刚我看到好多木头都在晃然后这边摆你要完全的静止哦，我才看得出来你是木头。没有认真，你表情都雕出来喽，有不同的空间啊，对，表情都雕出来啦。好，可以有表情。对，你可以摆出各种各式各样的造型，让身体呢在不同的空间，因为平常你自己有些空间位置是可能不会产生的，透过别人的雕塑，你可能会发现你原来还有更多的可能性。瘙痒游戏，学生2一组，分成瘙痒者和被瘙痒者，透过这种快速的反应动作，体会身体最本能的反应，并学习尊重他人的身体。这个单元是瘙痒游戏，瘙痒游戏呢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自然动作的一个探索。透过一个外在的刺激，你学习怎么去闪躲所以在反应上协调敏捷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练习。那我们来试看看怎么进行那这个他是被瘙痒者我们有2个位置，一个是在躺姿，那我是瘙痒的人。基本上呢，你不一定要直接碰触到人家身体，就是给他一个好像一个外来的刺激这样的一个方式就可以我们可以不同的角度，他身体就要去回应我。它自然有很多的本能的动作会出现，而且是快速的。OK， 好，这是在躺姿，也就是限定它都是在这个最低的水平位置，不然很多小朋友会一直滚来滚去。尽量让它在最低的水平位置上做不同方向的这个闪躲。那第2个位置呢，就是起来，我们要在这个跪姿的位置。跪姿的位置呢，它可以动到的这个就是以脊椎为主。我们大部分人呢，脊椎整个身体是僵硬的，那透过这个闪躲，你可以很自然的让整个脊椎松开来。好，来试看看。你可以尽量在不同的角度去刺激它，它的身体自然的，就要去闪躲你，产生了很多的本能性的动作。棍子游戏，本游戏可2人1组或多人1组，各伸出1只手指，顶住木棍的2端，感受彼此力道的大小，保持平衡，并随意的移动，做出各种动作，保持木棍不掉落。借由此游戏，学习到自己与他人之间力量的传递、合作的方式，并体会人与人之间的互动关系。请你用手和指头清楚的顶住这个力量跟对方
啊，你去感知，当你力量送出去的时候，他给你的回应是什么？彼此要真的顶到，所以我们呢在过程当中尽量这棍子不要掉了。如果你突然空掉，这就很容易掉啊。所以动作一定是慢。那透过这个力量的给予，彼此好像在对话一样啊。那你就确定已经可以感知到对方以后，你可以开始有空间上的变化。也就是说，你知道他在那里，但是你又有自己的方向可以去走。啊，这个练习呢，不止力量的感受，你还有对空间的感觉，还有挑战性又更高了一点。好，我们可以一样先感受一下彼此，力量真的顶到了，确定，我说的话你听到了。好，我们可以慢慢的开始去玩。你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所以到了不同的位置，你要去解决问题。这里我怎么过来？彼此的关系是什么？非常重要的一个彼此的沟通的，只是我们不用语言，我们用身体的力量。OK， 那我们可以呢，2个人、3个人、4个人、5个人，可以是人数增加。非常挑战，而且需要团队的合作。我们可以有高或低，但注意要听别人哦。可以再慢一点点啊！你看，当你来不及的时候，它就会掉落了。所以呢，每一次呢，你一定要去听到别人啊。如果你一直跑，它来不及了，它就会掉落。好，所以一定要去听到彼此对方。你可以主动的去穿梭啊，但是呢，要留意一下跟别人的关系。如果卡住了怎么办？想办法解决。好，太多了啦。除了感知自己的身体，去感知到别人的力量，当然还有团队的合作啊，怎么样可以让大家除了自己之外，别人之间的关系，怎么样让大家可以很顺畅的完成这所有的动作流程？当然，这过程当中你会看到很多的不同个性，有些人会很主动型的，有些人是非常被动型的。可在这里面，大家怎么样彼此的合作啊 ，teamwork。其实可以透过这个游戏里面来达成啊。当然，这个很好玩，但是也有小朋友会投机啊，像他们有的就会偷偷的用抓的方式，要告诉他们这样是违规的哦啊，一定是要用顶的方式，所以他要确定、确实的真的去用力量去跟对方讲话。这个课程呢，我们介绍了几个单元啊，透过基本的呼吸练习。然后还有一个是身体彩绘，身体彩绘是一个非常好的暖身活动啊。然后还有一个是侧身起来，侧身起来也是一个基本功啊。你怎么样放松了之后，找到最省力的方式起来？这3个基本练习呢，都是我们在进行任何声音动作教育课程一定会最开始学习的东西。那后面呢有4个单元，第一个是水草游戏啊。这个水草游戏是透过这个水草的意象去产生身体这种柔软、流畅、连续的这种动作质感。那第二个呢，雕刻家它是透过这种对身体结构的控制操作啊，你要去找到你的核心，找到你的稳定啊，是非常好的一个控制力的训练。那第3个是瘙痒游戏，透过一个外力的进入，你怎么样去做闪躲的一个动作啊，刺激你的反应啊，你的协调啊。最后一个是棍子游戏。那棍子游戏呢，透过跟别人的关系啊，因为在身心学里面，我们除了觉察自己，还有自己跟他人之间的互动。那刚开始在教这个动作的时候，或者这些课程的时候，很多小朋友都会觉得好奇怪哦，然后都身体很僵硬。但是一定有耐心的告诉他们，这是非常重要的。你怎么样去听，怎么样去跟你的身体对话
慢慢的他们都会改变了。曾经有一些小朋友，他们刚开始要静下来做呼吸练习，都像毛毛虫一样，但后来经过几次练习以后，他们一进了教室，他们就静下来。老师，我在做呼吸练习是会改变的。所以我相信，只要透过老师们愿意设计跟安排这样的课程，孩子们一定会从身体内在去学到他自己。学完了这么多种游戏，不知道大家最喜欢的是哪一种呢？我喜欢木棍游戏，因为可以和别人培养默契。我喜欢瘙痒游戏，因为可以训练反应力。透过这2个单元，真的学到很多有趣的知识。身心学强调让大家用心体会自己身体的感受，从自身出发，讲求身心合一。对于体育教学发展，又带来不一样的选择。以上这4个单元，很感谢大家的收看，希望你们都喜欢。我是达文西，很高兴从中古世纪来跟大家见面。大家再见。